朱靖草和我孤男寡女，我们就是好，也是光明正大。我就是要追他。勇敢的王子，是你拯救了我和我的王国，我真诚的感谢你。不客气。可怕的诅咒被勇敢的王子破解了，公主跟随王子回到了她的王国，成为了他的新娘。 演技不错啊，彼此彼此。我还以为你会把什么都告诉静草。别太把自己当回事儿了，你不值一提。那也可能是你心里没底呢。说句心里话，即使你把什么都告诉朱静草，我也不会介意的，因为我看到的。 都是事实。什么是事实啊？造谣是事实，还是污蔑是事实？别太入戏了，真把自己当王后啦？吃醋了？这就是天意，我抽签都能称作王后。我再重复一遍啊，朱静草和我孤男寡女，我们就是好，也是光明正大。 我就是要追的，见过应网上贴的，没见过你脸皮这么厚的。再见，王子。再见，公主。我们走了，再见。拜拜。 可可，妈妈跟你说，以后跟男孩玩的时候呢，要注意保持距离，千万不要让男孩子亲你的这儿，知道吗？知道了，妈妈，你今天能跟我们一块回家吗？能，妈妈今天不陪外公外婆了，回家陪可可好吗？耶，妈妈回家喽，耶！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不怕碰到我妈唠叨。我是挺怕碰见你妈的。 但我更怕你碰见老熟人，可可，慢点。